咱们来说个就是普通观众他们该怎么选书的问题。嗯，因为比如说我很认同您，您呢刚好也是我心目中的专家，这就符合您说的两个条件了，自己信赖的专家。嗯，但是好多好多年轻人他们并不认识任何一个专家，那他们怎么去选书？不是最可就是最好的途径就是去看网上的一些数据吗？嗯，不是，我也是从一个专家不认识开始的呀。但是总是有刚开始学课本开始，从学小学课本的时候就开始，你至少开始慢慢知道司马迁老师吧，知道鲁迅这些东西，你慢慢读的，你从小学课本里边必读书里边，总是会挑到一些自己喜欢的李白、杜甫，一直到叶圣陶、什么朱自清，这些都应该是在小学、中学课本里边完成的。我原来曾经说过，我自己的阅读经验是有点叫做顺藤摸瓜。就是我可能最早我会在课本里边发现鲁迅这个人写的文章很好看啊，或者我们不拿鲁迅了，鲁迅太普遍化了，就好比说，就太不鲁迅太不像闲书了，是吧？就好比说我在上中学的时候啊，应该是看汪曾祺的小说，在课本里边有选的一篇散文，贾平凹的一篇散文叫《丑时》。汪曾祺的那个我忘了选的是哪个了，哎，我就觉得这两个人写的东西我都喜欢，我就慢慢开始去找这两个人的书去看，然后我就可能看到贾平凹他特别特别佩服的一个人叫孙犁，那我就又去找孙犁的书，然后可能汪曾祺又特别推荐一个人叫阿城，我又去找阿城的书，就这样总是这样，你顺藤摸瓜顺藤摸瓜，慢慢时间一长了，你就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阅读的一个氛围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也会慢慢树立起自己的一些阅读的，找到自己的一些阅读的趣味，并且你把这些趣味加以鉴别，你的读书阅读读书会越来越深入。